家好，这里是小鱼厨艺。看，今天早上去菜市场花重金买了这么些猪肉，老板告诉我价格，吓了我一大跳，35块钱一斤呢，死贵的。但是没办法呀，家里的孩子喜欢吃肉，而且呢，正处于长身体的阶段。今天呢，就咬牙买了2斤，一次也吃不完。今天就给大家分享一个正确保存鲜猪的小诀窍，一起跟着视频来看看吧。其实说起保存猪的方法呢，很多人第一步就做错了，难怪保存的猪肉吃起来是又腥又柴，口感一点都不好。那到底该怎么做呢？想了解的朋友呢，继续往下看。大部分的朋友呢，都会把买了回来的猪肉直接放在一个塑料袋里面，然后随便拧几下就丢进冰箱的冷冻室里面给它冻起来了。这种方法呢是非常错误的，它很容易滋生细菌，而且猪肉里面的水分呢特别容易流失。那么猪肉上面呢也会结上一层冰霜，做出来的猪肉呢是吃起来是又腥又柴，并且还带有一股冰箱味，一点都不好吃。即使冷冻猪肉，我告诉你，它也是有诀窍的。第一，咱们保存的猪肉呢，切记万万不可沾冷水。沾冷水的猪肉呢，既容易滋生细菌，而且呢容易变质。第二，我们保存猪的时候呢，大家不要大块的保存，最好把猪肉呢给它分割一下，切成你喜欢的小段或者你喜欢的小块都可以。按照大家的喜好给它随便分割一下。接下来呢，咱们上实操。准备一个小碗，往里面加入一些高度白酒，然后我们用刷子在每一块猪肉的里里外外呢，全部给它涂上一层高度白酒。这样做的目的是可以给猪肉起到一个杀菌消毒的作用，必不可少。每一块猪肉呢，都像这样给它处理一下。第二步，咱们再准备一个小碗，在里面呢加入一些食用油，只要是食用油就可以。我们用刷子呢，再次把每一块猪的表面呢给它刷上一层食油。食油呢，它可以有效的锁住猪肉里面的水分不流失，而且呢可以大大的延长猪肉的保鲜时间。接下来的一步呢，也是非常重要的。咱们把保鲜膜摊开，把每一块猪肉呢放在上面，用保鲜膜严严实实的把每一块猪肉呢给它包裹一下。在包裹的同时确保里面的空气给它尽量排干净，使每一块猪肉呢都处在一个密不透风的环境中。这样保存猪肉呢，时间呢才会更长久，口感呢也才更新鲜。看，我们把所有的猪肉呢完完全全包裹好以后呢，接下来呢准备一个密封袋，咱们把猪肉放进去，再次把密封袋里面的空气呢给它排出，然后呢把口封起来。这样处理过的猪肉呢，放在冰箱的冷冻室里面保存，放上1年，吃起来的口感和咱们新买的猪肉呢是一模一样的，水分不流失，吃起来不腥不柴，特别的棒。如果你感觉还不错的话，记得点赞、收藏、转发哦。感谢您的收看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